欢迎大家收听每晚一个恐怖故事。今晚已经是第54晚了，纪言的伤势恢复得很顺利，这自然和那2位女孩的悉心照顾分不开。不过接连几天的好天气倒也起了很大作用，人的心理开朗，身体自然也好得快些。黎正的腿伤却还要过些日子，大概是伤到骨头的缘故。我刚忙完来到医院，却看见骆磊和李多聚精会神地趴在纪言床边。原来他又在讲故事了，尤其是李多，今天把头发分了2缕，双手垫在下巴上，两边光滑如绸缎的头发洒落在2耳边，虔诚地望着纪言。我忽然觉得他的样子很像我前几天见到的小哈巴狗伏在地面上睡觉的样子。当然我也只是在心里想想罢了，切不可说出来，否则明天恐怕要请伤病假了。照例寒暄了几句，却没打断纪言的故事。还好刚开始讲没多久，我也坐到一旁听了起来。在汉族丧葬习俗中，最为普遍的是70岁以上的人去世，吊丧时亲友们会偷走丧家的碗筷，说偷也许不大入耳，其实这是自古传下来的老规矩。解放前江南一带习俗，参加葬礼的亲友吃过豆腐饭，临走时会向亲友打招呼，有的拿碗，有的拿筷，民间认为这是合理合法的，美其名曰偷寿。广西安瑶族自治县的壮族地区，80高龄的老人去世悼念时，人们也会带走餐桌上的碗筷，当地习俗称之为娶老寿，广西另一些地方却称抢筷，说抢也不算过分。有时客多物少，先下手为强，这样就出现了你抢我夺的场面。建国后移风易俗，扬州等地的丧家改偷抢为赠送，大部分教派都认为生老病死是无法避免的，人之寿命也早有定数。不过总有些例外，其中有一种人，他们专职为别人偷寿，虽然代价极高，但这世界上还有什么比生命更重要的？万贯家财也会化为乌有，有道是钱烂绳断，身亡人去，可以用钱财买寿命，无论多少，断然是只赚不赔的买卖。这类人非常神秘，大部分人都无法知道他们的踪影，他们行为举止非常谨慎，因为按照佛理来说，他们破坏了平衡，是会受到惩罚的，而且极为严厉。因为所谓偷寿也是种嫁接，说白了就是拿别的陌生人的寿命转到他人身上，其实也是一种非常败德的法术，所以流传不广，但人为财死，即便是在危险，在有违良心的事，总是会有人去做。不过我还是从一个老者口中听说过个关于偷寿的事情。秋水蜿蜒，翠林环绕，是那个村子远看过去最好的写照。一个村子有山林有河流，是富庶的象征。我之所以去那个村子，也是因为之前听闻过这个村里曾经出过一个懂得偷寿的人，这个人叫古七，很奇怪的名字，因为这里的人都喊不出他的大名。在村口和尚被人抱来的时候，只在旁边有张字条，上写姓古，排名老七这6个字。这个村里的人非常善良，而且家中大都还有余粮，不过谁也没能力在家长期供养他，于是小古七自小靠喝着不同的奶水，吃着从大家嘴巴里省出的一碗饭半碗粥慢慢长大。村子里的人也没有排外的情绪，而且古七从小就非常聪明伶俐，凡事一看就会，一会就精，大到农活家务修理炉灶，小到缝补衣裤他全都会，而且口乖眼巧，教人不倦。不过古七一天天长大，身板越来越结实，相貌也越来越出众，大家都在考虑一个问题，有谁会把自家的闺女嫁给他？虽然古七前前后后中意了好几个姑娘，姑娘们也爱他，可是一旦谈到你娶我嫁，那边就打起了退堂鼓。有几家妇人还公开站在家门口指责古七勾引他们家闺女。每当这时候，一些像没爹没娘、穷光蛋这类字眼一出口，平日里嬉皮笑脸的古七脸上忽然变得狰狞起来。而一旁的男人虽然以前也对古七和颜悦色，这时候也只是拖着自己的女儿，不再搭理古七。不过古七是何等聪明，他也想通了，
毕竟村子里养育了他这么多年，自己无父无母无房无田，他如果想讨媳妇，按照现在的话就是冲过去拍拍女孩的肩膀，唱一句妞，我一无所有，你何时跟我走。别说他那个年代，即便是现在的某些爱情至上，看着琼瑶小说长大的女孩也要掂量一下，总不能两人一起流浪于江湖吧。于是在古七来到村子的第18年那天晚上，他没有留下任何东西，只是带走了他来到村子的那件襁褓和字条，离开了村子，仿佛从来没有来过一样。村里人唏嘘了几天，互相责怪。不过事情来得快，去得也快，村民们也渐渐忘记了这事。3年之后，古七像一个棱角凌厉的顽石，从外面砸进了平静的村庄。表面安于乐道的村民们，由于古七的到来，开始显露出内心疯狂的一面。记得有一句话说得好，之所以没有背叛，是因为开出的价码还不够高。当为我讲述的那位瞎眼老者叙述到这里的时候，我看见他呆滞石灰色的眼球忽然转动了一下，此前的眼睛如同塑料制的一样，动都不动。老人大概80多岁了，瘦骨嶙峋的双手忽然紧紧抓住了我的手掌。我难以想象他有如此大的气力，但紫色干瘪的嘴唇吃力地抖动了2下，我知道他很激动，只好用另外只手轻轻在老人弯曲的骨头凸起的背上拍了2下。这也是缓解人紧张心理最简单最有用的办法。果然老者的气息稍微平缓了些，这才继续说下去。不过他并未继续说古七，而是忽然反问我有没有觉得村子里的人有什么不同。这时候我才疑惑地抬起头，果然从进入村子时我就有些纳闷，因为我也是从外面听闻关于古七偷收的传说，本想在这里找个当时知晓的人问问，可是找了半天也就看见了这一位老者，其余的人都是50多岁上下，都摇头说不知道关于古七的事情，因为和我同岁的都不在这里了。当年村子的壮劳力死的死，逃的逃，这个村子几乎被毁掉了。老人忽然咕噜着嗓子扯出一句，我听了一惊，但也不便多问，等着老人继续说。我永远不会忘记古七回到村子的那天，他已经不再是那个吃百家饭的浪荡小子了，剃着个方方正正的平头，穿着一袭青灰色的长衣大褂，左手提着个黑色的扁平皮箱子，右手拿着一顶当时只有城里人才戴的黑色宽边大檐帽，精神抖擞，目含金光，标准的国字脸上挂着还是依旧熟悉，带着几分调皮的微笑，走起路来就像当官的一样稳稳当当。他非常友善地同大家打着招呼，虽然文雅了不少，但也的确显得很生分了，没有了以前那种随意和亲和。虽然古七嘴上只提当年村民们的养育之情，但大家都面带愧色，心中都悔恨为何自己怎么不把女儿穿好红衣戴好盖头，自己包好送给古七。可是仔细想想，说不定这样古七也就不会离开村子出去闯荡了，那古七就还是以前的古七，那个没爹没娘没房没地的古七。古七带来的东西很少，大家略有些失望，甚至暗地里有些埋怨，看上去他好像发了财，起码混得不错吧。可是什么礼物都没带，那口皮箱也不准任何人碰。不过几天后，陆陆续续有很多穿着打扮很入时的贵人们纷纷来到村子，他们有男有女，有3、5成群的，也有独自一人的。不过他们来的时候都拿着大包小包，提着很多我们村子里从来没看过的礼物来找古七。大家都带着惊讶的眼光看着这一切，但古七似乎对他们非常冷淡，话语不多，而这些人却像等着古七上刺骨头的恶狗，一个个摇尾乞怜。每当古七沉吟半晌说了句好的，回去等着，他们就喜上眉梢，开心地回去了，反之则嚎哭着赖着不走。不过这种人很快就会被后来者赶走，那时候村民们几乎把古七当神一样看待了，古七也非常大方地把送来的礼物分给大家。村里人在享受着自己祖宗8代都没见过听过的好东西时，也有些人会有些嘀咕，质疑古七到底是做什么的。不过这声音马上被大家按压下去。
古七暂时住在了村子里，而且住在村长家，因为大家一致认为，只有村长才勉强可以容纳古七这个贵人。直到有一次，一个好管闲事而且非常讨厌古七的年轻人，从一个在古七这里出来的外来拜访者中稍微打听到了一些消息。没有人可以得到所有人的赞扬，古七的本事和冷淡的外表自然引起了同类的嫉妒。村里的年轻男子或多或少都对他心存芥蒂，可是同时心中的羡慕和自卑也与日俱增，因为他们和古七同岁，经常被自己身边的人、父母、朋友甚至妻子拿来比较。也许这就是人的悲哀，也是为什么木秀于林风必摧之的道理。年轻人打听的消息虽然不多，但无疑是非常令大家震动。原来古七在帮那些人续命，也就是偷兽。古语言，北斗死死，南斗遐生。三国里诸葛亮精通奇门遁甲，在5丈原摆7星灯，做法想延续自己寿命。但古七的方法没这么麻烦，因为诸葛亮只是向天借寿，自然得看老天的颜面，而古七则是直接向人借寿，或者说偷寿，将一些人的寿命仿佛通分派钱财一样去掉一些，而加到另外的人身上。试想一下，知晓这类本事的人当然财源广进了。事情传开了，越传越玄乎，很多人都围着古七，有好奇的，也有想为自己续命的，甚至还有比古七大上几十岁却跪在地上要拜师的。总之，村子里的人都疯狂了，大家不再去务农，不再去辛勤劳作，田里的杂草也长开了。可是大家不在乎，谁要是学到一招办事，吃喝无忧，还去种什么田，受什么苦，看什么老天脸色吃饭。可是这些人都受到了古七的呵斥，大家从来没看见过古七生那么大气，他在大家眼里一直是微笑的、和善的。可是这次却一反常态，你们疯了吗？这个也是好学的，有好吃的好用的就享受吧，不要做梦了。无论大家如何央求，古七就是不肯再多说。有些人眼尖，看见古七后面似乎有双筷子，很普通的筷子，但又觉得不普通，因为那筷子在油灯下居然发着寒光，像金属一样。说它普通，是因为外面看上去又有黑无华，并不惹眼。但是古七一下把大家赶了出来，甚至连村长也不准进他住的屋子。村民大都面含怨色，集体数落着古七的不是，抱怨这东西和瘟病类似，人越多发展的越快，而且会越来越严重。尤其是那些曾经施舍过古七的人，那些喂过他奶水的女人，都说他不是东西，忘恩负义。当然，那些讨厌古七的年轻人更是煽风点火，提议让大家把古七赶出去。就在这时候，在村子里的人正在议论着是否要把古七赶出去。那个打听古七神奇法术的年轻人莫名其妙地死去了，他的尸体在清早被人发现，安静地躺在村长家的后院。你看过被挤爆的蛤蟆吗？老人忽然猛地抬头，那双灰色的眼球盯着我，仿佛看得见一般。我说了声没见过，老人继续说下去。年轻人的脑袋仿佛被什么压过一样，眼睛都挤了出来，双手卷曲着伸向空中，好像抓住什么一样。尸体的旁边是一把菜刀，而那个年轻人正是村长的独子。这件事像掉入油锅的水，村子沸腾了。村长顶着哭肿的双眼，他的婆娘更是捂着嘴巴，低沉地哭着。先前曾经嚎哭过，被村长扇了一耳光。村长提溜着老婆的耳朵，大骂道：哭个球，一定是那个小兔崽子害死我家娃，我要他填命。村里人愤怒了，他们觉得古七就是个瘟神。大家拿起农具镰刀，跑到古七房间门口。最近来的人少了，古七也分外悠闲。那还是初夏，古七穿着一身丝质衬衣，提着个别人送的御茶壶，居然坐在外面的躺椅上闭目养神。当他看见怒气冲冲的人们，丝毫没有惊讶的表情。你们想打死我，为什么不问问是谁杀了村长的公子？古七忽然微笑着看着人群，慢条斯理地说。大家忽然面面相觑，的确没有任何证据证明是古七杀了人。我告诉你们，是我杀的。古七依旧慢慢地说，
仿佛在谈论一只蝼蚁的生死。人群静了一下，反而没有声音了。大家看着古七，忽然产生了惧意。那次我也在人群里，虽然那时候是早上，有太阳，可是我忽然觉得很冷。从记得事情起，就从来没觉得如此冷过，仿佛渗透骨髓一样。最后还是村长硬着嗓子逼问一句：为什么要杀他儿子？因为他坏了规矩，我警告过他很多次，不要偷看我施法，不要拿我的东西，可是他不听。昨天晚上他还拿刀架在我脖子上，威住我叫他偷兽。笑话，我能偷别人的兽，难道偷不了他的？我本不想杀他，是他自讨没趣。事情的原委就是这样。古七站了起来，大家下意识地退后一步，他笑了笑，背着双手走了进去。大家渐渐散开了，任凭村长的呼喊，没人愿意也没人敢和古七作对。村长和他婆娘在家门口嚎哭起来，一直哭到嗓子都哑了。第二天他们就离开了，据说古七给了他们2个一大笔钱，把村长家里买了下来，而这件事也就不了了之。可是村民从此后看见古七都躲得老远，实在躲不过，只好低着头匆匆打声招呼。古七不以为然，依旧借着别人的财物，为那些有钱的富人或者地位显赫的从老远外地赶来的达官贵人续命，然后把礼物分派到各家各户。没过多久，更奇怪的事发生了，居然还来了几个日本人。开始我也不认识，不过后来听古七说他们是日本人，而更奇怪的是古七也会他们的语言，两边叽里呱啦地说了半天，却似乎谈不到一起。结果那几个日本人很生气地离开了，临走时还指着古七说了些什么。古七的脸色有些异常，嘴角抽动了下，转身进了屋子。村子里的人稍微议论了一下也没在意，因为毕竟大家见多不怪了，要是以前还会兴奋一阵子。不过古七忽然把大家召集起来，神色严肃地警告大家，最近不要在外面乱吃东西，或者注意灭鼠，不要在附近随意走动。可是大家只是把他的话当作耳旁风，有的人还嘀咕着说古七把自己当村长了，就算是村长也没有管着大家吃喝的道理。古七交代了很久，直到嗓子都嘶哑了才走了进去。不过还是有部分人相信了他的话，村子口就是一条小河，大家以前都是从那里取水或者洗衣服，古七把那河封了，让大家去很远的地方打水。虽然怨声四起，但也没人敢公开反对。可是村子里的一部分后生们，包括我，却很不服气。大家照例从河里舀水喝，因为天热，这些人为了家里挑了远路打水，水就让给老弱妇孺喝了。我有些担心，因为那河水的确和以前有些不同，上面漂浮着类似石灰一样的东西，所以虽然口渴，却喝得不多。果然，古七警告的话成真了，喝过水的人出现了虚弱、咳血的症状，然后迅速的死亡。阴影围绕着村子，我也出现了上述的症状，而且非常虚弱，连躺在床上都觉得呼吸困难。由于出事的都是年轻人，一些还未生病的人都吓得离开了村子，去外地避难。村民们终于愤怒了，他们说这是古七偷了大家的命，然后加到了那些来村子求寻命人的身上，自己谋取钱财。否则的话，他干嘛对大家这么好？干嘛送大家自己辛苦得来的财物？这番话很快得到了大家的认同，村民的恐惧达到了顶点，而演变成了愤怒。古七从睡梦中被抓了起来，绑到了木头桩子上。大家把当时已经躺在床上咳血的我抬到了古七面前。我虽然已经神志不清，却听到了古七重重的一声叹息：放我下来，反正你们要杀我了，让我帮他再续自命。他的话有人反对，也有人同意。最后大家见我又开始咳血，于是把我和古七都送进了房间，而外面围了很多人。这是我第一次近距离接触他，忽然觉得其实他对人很温和。师父告诉过我，迟早会有这么一天，不过无所谓，人生一世，得意过就够了。他的声音很沉，像木桶扔进深井的声音，不过却透着一股子不认输的骄傲。我告诫过你们不要去碰那河水，也怪我没有多加留意。算了，或许这都是安排好的。古七忽然话音一转，语带凄凉，我则苦笑下，算是对他的回应。
我挣扎着用手肘撑起自己，因为即便是这个时候，我也想看看他到底是如何偷受续命的。我借着昏黄的灯光，看见古奇拿出2只银色的酒杯，倒满了米酒，并抽出了那双筷子，筷子分别架在了酒杯上。他接着拿出一把糯米，朝我走了过来。不能偷看，否则会自损双眼，切记。古奇严肃地对我说道。我听话地闭上眼睛，感觉到他用糯米盖在我的手掌心里，接着手心一阵刺痛。我没有听他的话，睁开了眼睛，只是一瞬间，但我看见了。古奇手里拿着一只很长而细的尖刺状的东西，上面好像有血迹。接着他把那和长针一样的物体在2只酒杯里蘸了一下，接着把另外一把糯米撒向了平放在酒杯上的筷子。接着我的眼睛一片漆黑，没有疼痛，但是我已经看不见东西了。接着我便失去了知觉。等我醒来的时候，发现你自己痊愈了，但是眼睛瞎了。不过我很庆幸，毕竟捡回了性命。我正要去感谢古奇，却被大家拦住了。大伙告诉我，他们把古奇烧死了。我听了大惊，责问为什么，可是没人愿意告诉我。后来我去问负责行刑的人，他们说古奇的身体烧得很快，像浇了烧酒的干柴，火熄灭后起了大风，他的骨灰混合着木屑吹进了那条河里。后来喝过河水的人都没有事情了，村子好像又恢复了以前的安宁，那些贵人们也消失了，不再来这个村子。本来他们就是冲着古奇来的，我也成了那一代人中唯一还待在村子里的人。虽然后来很多人向我问起关于偷受的事，可是我都没有告诉他们。老人忽然抚摸着我的手，非常的忧伤。我忽然觉得奇怪，那您为什么告诉我这个外乡人呢？我问老者，他却苦笑了下，因为再不说我就要带进棺材了。告诉你这个外人总觉得要比告诉这个村子的人好，让他们彻底忘记那疯狂的事情，忘记古奇。他说完对我摆了摆手，示意我走吧。我离开了村子，回头望去，村子又吹起了风。那个瞎眼的老人寂寞地坐在竹凳上，忧伤地看着村口。虽然他什么都看不见，我在出村的时候也看了下那条老人提及的河水，非常清澈。我还用手装了一口喝下去，很凉，不过略带苦味。纪言说完了，门口也进来个医生。你说的那个好像是细菌吧？日本曾经投放过很多霍乱、登革热一类的细菌在中国农村和根据地。年轻的医生解释着说，不过既然你可以说得这么有精神，看来也好得差不多了，准备办出院手续吧。他稍微观察了一下纪言，插着口袋走了出去。纪言无奈地笑笑，李多和烙雷也站了起来。真有续命吗？我很想问纪言，不过或许他也不知道吧。没人知道古奇是从哪里学来的，这个秘密随着他的骨灰飘散而尽了。好了，各位听友，今晚的故事就到这里，让我们一起期待明天第55晚的故事吧。那是一个关于石发的故事。